张艺兴。好，艺兴你好，首先跟我们现场还有直播平台的朋友打个招呼好吗？现场各位亲爱的 XY 粉丝朋友们，然后各位亲爱的顾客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张艺兴。见到艺兴开不开心？是的，是的，艺兴啊，非常的帅气，很忙碌啊。我看你皮肤状态非常的棒啊，谢谢谢谢。用彪学男士是不是？对对对对对。哎，最近在忙什么？能不能分享一下工作动态，可以吗？啊，最近一直在忙我的第三张专辑，然后每一首歌都是精益求精、精心打磨，然后希望给他们带来不一样的视听盛宴啊。主打曲可以稍微透露一点点吗？有一首歌就是专门为成都这个地方写的，哎，因为我来到成都以后，感受到大家的对我的热情，是，所以我写了一首歌叫《麻婆豆腐》。麻婆豆腐，对，就是说大家这种火辣的热情来的啊。OK OK， 各位一定要听好不好？是是是。活动之前啊，其实我们也在线上的平台向朋友们征集了一些问题啊。嗯。首先来问一下我们的艺兴啊，为什么会选择代言 BO 泉男士？首先非常喜欢这个品牌，然后从很小开始就接触到这个品牌，然后那个时候就是在商场里面就看到它，然后第一次去尝试使用洗面奶。然后到后面的尝试用护肤乳液，对，是三部曲都用了，对不对？对对对，是是是。其实呢，怪不得艺兴的皮肤看起来这么的棒啊。那在我们众多的这个 BO 泉男士的产品里面啊，能不能挑一款出来最喜欢？最喜欢就是水动力啊，水动力系列，然后补水，非常的滋润。对，我知道那款水动力的保湿乳是你的最爱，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出门前用过了，用过，洗完脸基本都要用，对，对对对，无论其实张艺兴无论是拍戏还是平常生活中啊，都会去使用我们 BO 泉男士的产品。哎，是，好，那接下来让我们再次用掌声请出 BO 泉中国总经理 Ian Andrew 上台，有请 ，Let's welcome。哎 ，Hello Hello， 谢谢你来 ，Nice to meet you。So, I know that you have recently recorded a very hot TV program in China, Go Fighting. Yeah, yeah, yeah. And I know that it's a very challenging adventure in which you constantly need to conquer the nature and push your limits. And this is exactly, indeed, the spirit of Biotherm Home, Achieve More. Yeah.Okay, I will translation for you. 谢谢。依然刚刚简单的说了一下，其实他要送给艺兴这一套BO泉男士的这个精英装备，能够助力我们的艺兴在接下来的节目录制中能够继续的挑战极限。这 So we have prepared a special gift for you. Yes. A Biotherm Home Kit, and I hope it will help you to achieve even more. Yes. And be the great winner of Go Fighting. Yeah, thank you. 好，依然说他会有一份特别的礼物准备了给我们的 Lay。谢谢哇。First of all, let's take a picture. 我们先拍张合影好吗？谢谢。好，各位拿起镜头来拍摄一下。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Lee. Yeah. Because I know that we all love the challenge. Yes. I have another challenge to propose to our Biotherm Home friends. From now on to June 22nd, if more than 30,000 units.Of Aqua Power products are sold in China, whatever the channel, department stores, Sephora, Tmall, Jingdong, then
We will light up the Bund in Shanghai with Biotherm Home and Lay's image. Wow. 好，伊恩说他要宣布一个很大的活动啊，即日起至22号，我们 Biotherm 男士的线上线下的官方渠道累计售出水动力系列产品满3万瓶，我们将为我们的张艺兴点亮外滩。Wow. Yes. So I really count on you to make it happen. Thank you.谢谢，谢谢。Please stay on the stage. Okay. 好，我们接下来让我们掌声请出成都王府井总经理胡总上台，有请胡总。有请。Mr. 胡总。好，同时拿上我们的香槟酒。Okay, let's take a picture. Spread it back. 好，让我们共同举起酒杯 ，Cheers！ 干杯！也祝愿我们 Biotherm 男士能够大卖。掌声送给我们的 Biotherm 男士，好吗？谢谢，谢谢。好，谢谢胡总，谢谢燕 ，Thank you 燕 ，Thank you，Thank you 燕，也谢谢胡总，谢谢啊 ，Thank you，Thank you so much，Thank you， 谢谢谢谢。好，下面也是一个简短的福利环节啊，我们的 Lay 来，张艺兴站在舞台中间来，下面是我们的公关拍照时间，各位可以拿起镜头好吗？来拍摄一下帅气的张艺兴。好，这也是我们张艺兴同学最爱的水动力保湿乳，各位一会儿可以在活动结束之后在我们的成都王府井百货的专柜选购，同时也可以到我们的这个 Biotherm 的这个 Tmall 以及京东的官方的渠道去购买一下，有机会用我们的张艺兴来点亮外滩好吗？谢谢各位。好，来，这样，哎，累，刘富，最后的时间，我们让我们的张艺兴送一句祝福给 Biotherm 还有我们的粉丝朋友，可以吗？送给所有的粉丝朋友们，希望你们开心、快乐、健康、幸福。然后，也送给 Biotherm， 希望他们越来越好，对，大卖是一定的，越来越好，对。好，谢谢张艺兴，谢谢谢谢，再次感谢张艺兴对 Biotherm 男士的支持，也谢谢朋友们支持，谢谢谢谢。好，谢谢谢谢张艺兴，再次感谢。好，谢谢张艺兴，谢谢，也期待我们 Biotherm 男士跟张艺兴有更多更好的合作，当然也希望各位可以继续关注我们的 Biotherm 男士，关注我们的张艺兴好吗？谢谢各位，谢谢，也谢谢我们直播平台朋友的粉丝们的守候，感谢你们对 Biotherm 男士的支持，谢谢各位。谢谢。